本科生，我不说在上海，在我老家都找不到什么很好的工作。对，是的。你真的你就是怎么找呢？就是几千块钱，压力是很大。我以前头发是现在的2倍到3倍多。你的同龄人都结婚生子了，自己有稳定工作。然后我可能八字还没一撇，我年龄偏大，在婚恋市场上也不占什么优势了。那么这个胖胖薇啊，你是95后啊，已经是快30岁了啊。对。你说你是属于高龄考研？大龄考研，对。啊，大龄考研。高龄好像高龄有点还不至于。对。我是2022年读研究生第1年，算是21年考的，然后22年开始读。就一般性的话，都几岁去考？大部分人都是现在孩子不都是22岁大学毕业嘛，然后可能22岁之后直接考研，然后毕业的话研究生大概25岁，这是正常年纪。我今年毕业就29了嘛，就相当于比他们晚4年。像你是不是那个考研班里面最大的一个了？我们班其实还有比我大的，我们班有80后的，不是一个很稀奇的，就可能感觉大家现在对学历上都已经比较卷了吧。那么你为什么会想去考研呢？就是你那个时候大学毕业的时候没考虑去考？我大学毕业不就直接去邮轮了吗？在邮轮待到17年。实习工作那个时候。对，然后待了3年回来之后，我其实当时我整个人就有点，因为邮轮上学的东西我在陆地上找不到工作，我就在想这就是面临着人生的转型嘛。对。然后我那时候就去了个中专，当了1年的英语老师。然后中专的话，我这个时候其实是第一个点，他说如果你是研究生的话，你的工资会比本科多500块钱。当时这个事情比较触动我，因为我觉得这个是实实在在的一个东西，对不对？那就多500呀，多500，多5000。确实不是多5000，但是你架不住每个月多500，是吧？那个时候我就有这种念头了，但是不是特别强烈。然后18年、19年的时候，我就上日本了。我当时在日本的一个打法，我就想说，在日本先把语言学会，然后在日本念研究生。当时是这么一个打法。结果呢，我就碰到了那个著名的事件，就是叫黑天鹅事件了，就不得不在20年的时候就回来了嘛。回来之后，当时我就直接谈了人生中的第1段恋爱。我其实是2020年才第一次谈恋爱，就是很晚了，相对于来说。对。然后那个男孩子就是我之前提到的那个在大连理工的那个男孩子。当时他是考上了研究生，他就觉得好像我的学历各方面可能不是太配得上他，人家就觉得可能人家能找到更好的，他以这个理由跟我分的手。然后这一分手完以后，我就会觉得内心是有这种落寞感的，我就会觉得人这辈子就是你得要这个强，就是你不能说这个成为别人的嫌弃的点。我当年实际上是有一种为了他去考研的这种感觉，但实际上我后来就等到现在我再去想，就是我得谢谢他，对吧？因为如果没有这份动力，你可能还会就是那个力不是那么的强烈。这个是我第2个让我促成去考研。然后第3个原因也是因为职场上你确实是本科生，哪怕我不说在上海，在我老家都找不到什么很好的工作。对，是的。你真的你就是怎么找呢？就是几千块钱，3、4千、4、5千，就这个样子了。然后你也没有什么特别好的实在的这种技术嘛。对。那你基本在这种相对来说2线的城市，你就已经是瓶颈了。所以我当时在想，我毕竟还没到30岁，才20多，然后你这一辈子这么过也不是不行，但是也就这么过了，所以我就会觉得人生到了一种瓶颈期了。而且那个阶段的话，我在想，因为我很小就想当老师，能上一个正八经的学校当老师是一个蛮好的我想追求的东西。然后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，人家这种比较好的学校它都是要求研究生以上学历，你没有这个学历，你根本都不用跟你俩去面试考试这种事情嘛，对吧？这个门槛嘛。所以我当时在想，综合这几点原因，我就觉得就背水一战吧。在当时的话，我其实是在一家日企工作，然后那个日企老板就是每天就 PUA 我，他就是挺不喜欢我的，因为他觉得我能力比他还要强一点，然后他就觉得他有点危机感，对，他经常就是可能会给我一些就穿小鞋这种动作。我就在这样的一个环境下，然后自己特别努力的考了4个月，然后就考上了，然后我就去读研究生了。我读研究生其实因为像刚才跟您说我年龄偏大，所以其实在那种情况下，我在研究生的这个我们叫同门嘛，在同门的比较下其实是比较难受的，因为都是00后，可能或者是97年、98年的、99年的这样的孩子，跟他们做同学，压力是很大，需要做很多实验和数据，这些东西对我来说是非常焦虑的。我以前头发是现在的2倍到3倍多，而且你会有这种同辈压力嘛，你的同龄人都结婚生子了，有稳定工作，然后我可能八字还没一撇，你在婚恋市场上也不占什么优势了，而且你读书的时候我是全日制读书嘛，那你也没有经济收入，所以那个阶段你想各方面的压力，但是我依然会觉得就是我熬过去了以后，我人生一定会走得更好，特别难，但是我坚持下来了。中间我有3次都想不读，那我妈跟我说钱都花了要读。不过好在你现在还是考出来了，也成为了一名这个高中的老师，上海的，对吧？也不错了，这个啊，凑合。